荣誉界第一级。前辈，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你。什么问题？我们龙族祖训，龙族不能打龙，打龙的话神魂会爆炸，会被逐出龙族。这龙族比武大会不是打龙了吗？我如果打龙，我的神魂会爆炸吗？在荣誉界龙族比武大会结界里可以打龙，神魂不会爆炸的。会场外面已经设置了结界，荣誉界龙族比武大会现在开始。第一场，金龙神 VS 浮尘棕龙神。在这里我要说一下，虽然大家都签了生死状，生死两不追究，但是我想说的是，大家都是龙族的，点到为止即可。哈哈哈，金龙一族今年派一个小娃娃来参赛，哈哈哈，笑死神了。金龙一族是没龙了吗？少废话，出招吧，等下把你打到认输。亮丽化荷花领域，满天激光术，金龙神小娃娃去死吧！想让我认输？怎么可能？小小年纪，请不要吹牛，我把你打到掉级，你信不信？护盾，我不信。亮丽化花开绽放领域，浮影四斧开启空间激光术，蓝柄四斧发动激光术，绿刀连斩。好家伙，十兆级了！你才小娃娃呢，我今年667载岁了。圈扇剑，剑分身为五，剑隐身，剑去，区区六兆级，何必自取灭亡？快快下跪认输，我可以给你留个全尸。小子，你今天必死，你打不过我的。花叶瓶吸收伤害力，就凭你还想杀我？别做梦了，你下下下下辈子都不可能杀得了我，因为你太菜了。荷塘白云领域，三毒烟出来吧，我要毒死你，死到临头还敢大言不惭。你神器还挺多，你这神器不错呀，可以吸收伤害力，你的瓶神器我宣布是我的了，杀你取瓶。绿灵级二级，突刺刺破领域，金光线领域，精神力64段，空间静止，精神力65段，激光雨，精神力66段，满天金沙飘落下，精神力67段，火焰空间燃烧，精神力68段，多彩旋转之剑，精神力69段，雨之剑。圈领域，才指撕碎术，小子，你技能多有什么用？你根本破不了我的防御力。我这把圈扇剑看似神器，防御力精神的。这是什么招？伤害力这么高啊！我陨落了，哈哈，我又复活了！爆炸符，发鞭形领域，满天闪电出来吧！魔法阵封印去，精神力76段，闪电6击。圈扇剑分身为二，一分身保护，另一分身去，想封印我？怎么可能？青叶领域，齿轮撕碎术，你怎么复活了？难道你会复活术？我不会复活术，因为我吃了永生珠，我可以无限复活。齿轮撕碎术伤害力很高呀，我挨打经验值又满了，我又升级了，我现在八兆级了。多彩星球领域，五星球去。没有想到你是挨打骨骼，就算你是挨打骨骼，我也不怕你。多彩光束领域，闪烁灯光术，闪烁灯光术会闪瞎你的眼睛，闪烁灯光还可以吞噬你的神力、仙力、精神力。方形灯光光束，就这太菜了。多彩烟雾领域，刀立刀行诀十诀，无限光束刀，刀立刀行诀六诀，刀气光束，刀立刀行诀五诀，刀分无限化为数，刀立刀行诀四诀花开光束，刀立刀行诀三诀千丝针，刀立刀行诀二诀爆炸。啊！我受伤了，你竟然打伤我了，小子，今天你必死。没有想到你竟然会刀立，会刀立又怎样？我会物力，多彩光束领域，物力六层。三彩墙，强杀，物力七层，多彩墙，强灭。哈哈，挨打经验值又满了，我又升级了，我现在十兆级了。未完待续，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可以点个关注吗？谢谢了。